哎，我们玩游戏呗。什么游戏啊？一二三，木头人不许动。完了，对不起，我输了。为什么？我心动了。你还在学猫叫？太 out 了吧！现在应该。我们一起学猪叫，一起在你面前撒个娇。嘴巴很一般，鼻子也很一般，你就知道什么是一个眼睛拯救整张脸。等下，等下打开眼睛。抖音上好多翻唱的，然后我的朋友突然告诉我说你在抖音上火了，然后我打开抖音之后，他没翻唱我的歌，下面评论都是说，哎呀，你比原唱好听多了。有种诱惑，起个名字叫菠萝，看看你梦里有没有七彩虹。可收到朱砂明月上，梅花儿的笑身旁，金色的。这是我曾血拼打下的江山，曾经追他穷如狗，如今牵他嫌他丑，弃之可惜，牵之傻逼。小姐姐听说你单身，那我能撩你吗？要说些甜言蜜语和小套路吗？小姐姐听说你单身，那我能加你微信吗？我想要给你我的哈哈哈。多想在这里，哪怕匆匆一眼就别离，路灯下昏黄的剪影，越走越漫长的林径。我多想怀念啊，我们的青春啊，昨天在记忆里生根发芽，爱情滋养心中那片土地，绽放出美丽。我多想在这里，哪怕匆匆一眼就别离，路灯下昏黄的剪影，越走越漫长的林径。我多想小姐姐听说你单身，那我能撩你吗？要说些甜言蜜语和小套路吗？小姐姐听说你单身，那我能加你微信吗？我想要给你我。我有一点小肉肉，的身材刚刚好。我有一点小放肆，的尺度刚刚好。我有一点小心机，但对你刚刚好。给我一颗小心心，你就是我的刚刚好。我浪费了最好的年华，我丢掉了那个他，我无数次梦到了那个画面。嗨，你好吗？你要说我长得好看的话，我就说我自己长得丑；你要说我长得丑的话，我就跟你生气；你要说我照片好看的话，我就说是 P 的；你要说我照片是 P 的话，我打死你。